在古代，要是说什么人的心思最难猜呢，那恐怕非皇帝莫属了，地心难测呀。所以在皇帝身边做事的人通常都十分谨慎，生怕做错事情引来皇帝的猜忌而性命难保。不过无论有多么小心，当皇上要你性命时，你也只能认了。傅有德是明朝的开国大功臣，他协助朱元璋平定西蜀，北征大漠，立下了汗马功劳。朱元璋还特地做了平西蜀文来称赞他的功劳。在明朝建立后，傅有德也凭借着他的功勋被封为了隐国公，并被授予免死铁券，子孙呢可以世代相传，以保平安。而且他还做了太子的太师，可谓是何等的荣耀。不过呀，乐极生悲，毕竟帝王之心深不可测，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朱元璋明朝的开国皇帝，出身贫寒，但足智多谋，手下也有许多能人志士，在没有成就大业之前，与身边的兄弟们相处十分融洽。但是在当上皇帝之后，性格变得多疑，经常对于这些协助他打下大明江山的兄弟们多有猜忌。历朝历代臣子谋反的事情自然是不少，而他的手下也都十分有能力，有的甚至丝毫不逊于他，所以他的担心也不是丝毫没有道理。因此他先下手为强，而他第一个下手的就是开国将领梁国公蓝玉，以意图谋反的罪名将其诛杀，并且牵连了10000多人，这让许多开国功臣十分惶恐，仿佛已经知道了自己的命运。在蓝玉案之后呢，由于傅有德与蓝玉的关系不错，经常往来，所以朱元璋对傅有德也渐渐起了疑心。而为了让皇上捉不到自己的把柄啊，傅有德经常闭门不出，于是朱元璋举办了一场宴会请他吃饭，并打算通过这场宴会清理掉他。这次傅有德对于皇上的宴会邀请则再也不能推辞，明明知道这是一场鸿门宴，还是硬着头皮去了。而朱元璋早就想好了要把什么罪名加在他身上，在宴会开始的时候便让傅有德坐在他身旁，美其名曰要与他联系一下多年的兄弟情谊。但是自从朱元璋当上皇帝那一刻起，兄弟情谊早已不复存在，如今他们只是君臣。朱元璋在宴会上不停地给傅有德夹菜，知道他吃撑了再也吃不下还在夹。等到吃完后，朱元璋突然发难，怪罪他为什么不将他夹的菜吃光。骂完了他之后，开始怪罪他的两个儿子。朱元璋说傅有德的儿子作为守卫者竟然没有佩戴箭囊，于是命他提着两个儿子的首级来见他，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呢。傅有德见难逃一死，于是杀了两个儿子，然后提着两个儿子的首级去见朱元璋。傅有德对朱元璋说，你不就是想要我们父子的命吗？完就在朱元璋面前自刎而死。朱元璋见状则恼羞成怒，更是将傅有德家中剩下的人全部流放到了荒苦之地。而对于开国功臣的清算则还在继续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为我点赞并分享。